涛睡觉打呼，王鹤棣，王鹤棣，信号不好，什么？王鹤棣，立刻打脸。哎，我就这是一句话一说来，我已经知道一定是王鹤棣写的。我卑鄙小人，好吧？他搁那儿兄弟情，我搁这儿八卦。哎，好，不是，真正的兄弟都是这样子的，对，互相开玩笑，互相怼，大家都不介意，这才叫真正的兄弟，对不对其实？不是的，大哥。刚才你讲。